已经完全被空气炸锅征服了，没想到可以在家自制猪油。大家好，我是娃妈妈，买了10块钱的猪板油，切成小块，放上几片姜、几根葱，放入空气炸锅200度烤30分钟。新买的新丁到的大米，精美的礼盒包装，也特别适合送人。4份真空的1公斤包装，符合国家标准的1级品质。大米产自江南的黑土地江苏兴化，使用的是找叶找渣，提倡环保与营养，没有过度抛光，呈现出大米自然的色泽。因为是今年的新米，吃水少，不需要放太多的水，保留了其营养成分，放入电饭煲选择煮饭键就可以了。烤猪油渣中途记得翻面，瓶子放一点花椒，把猪油捞出来。现在开始准备晚饭，大虾去掉虾线，加葱姜料酒盐腌制10分钟。提前腌制好的鸡腿肉拿出来，孩子说馋夜市的狼牙土豆了，给他做一份放到大虾里。为了健康还是做少油版，喷一点油放入空气炸烤箱200度烤20分钟。再来准备点配菜，切了点口蘑和杏椒。我家孩子不爱喝汤，每次做完的排骨汤我都会用鸡蛋蒸成蛋羹，放了一点秋葵。泡软的粉丝只需要扯掉中间的线就能分成小段了，放上金针菇、自制蒜蓉酱、小米椒，淋上味极鲜。用蒸烤箱一锅出俩菜，自带44道菜单，选择它的蒸水蛋菜单就可以。我们的米饭蒸好了，可以看到蒸好的米饭有这种细密的螃蟹孔，说明米粒受热比较均匀，完完全全吸饱了水分，饱满圆润，米香味十足。开始炒菜了，葱姜爆香，放入鸡腿肉翻炒至变色，放入配菜，加点生抽、盐、淀粉水，把汤汁收至浓稠就可以出锅了。这道菜适合大火爆炒，炒出锅气的鸡腿肉 Q 弹软嫩。土豆我用230度再复烤了3分钟，这样就能得到焦脆的外皮。大虾用小火煎至变色，放入葱蒜末、青红椒碎炒香，最后加入土豆和大虾翻拌在一起，一点生抽、蚝油，再放入椒盐、芝麻、葱花，吃完都舔指头的椒盐大虾就做好了。后悔今天的土豆放少了，太受欢迎了。把豌豆苗焯水3分钟，加一点油盐让豌豆苗颜色更翠绿，葱蒜炒焦黄，留下葱油，放入皮蛋、火腿，加入开水，这样汤汁就是奶白色。鸡粉盐调味，再加一点枸杞，盖上盖子焖煮3分钟。平时我喜欢边做饭边收拾，这样做完饭厨房也干净了。把浓郁的汤汁浇在豆苗上，蒸菜放上葱花，淋上热油，蛋羹加了一点蒸鱼豉油。猪油渣如果觉得不太干爽，还可以继续再加5分钟。10块钱就能捏这么大一罐，这也太简单了吧。猪油渣香香脆脆，猪油可以用来拌面炒菜。教大家一个切凤梨的方法，顺着它的纹路45度斜切，这样吃更方便。今天菜太下饭了，米饭也好吃，米饭口感清甜，公公婆婆也爱吃。颗粒感很强，给你拿回去一包给我爸吃，包装还挺豪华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娃娃妈妈，我们明天见。